好，老铁们处理一下近9公斤左右的三文鱼。好，我们先喝口红酒。好，开始了。主款专用纸铺在上面，主要是起一个防滑作用。鱼头刀斜进去，割断，然后刀再斜回来。这就是它的鱼头啊。现在我们把它龙筋骨取出来，它的龙筋骨位置在这里哦，所以说我们刀直接放进去哦，卡进去。好，现在往前推。翻过来，然后我们把上面的肉刮回来。这个肉啊，我们是可以拿来包寿司饺，或者是做其他的沙拉之类的都可以的啊。行，现在啊，同样的刀卡进去了，往前推哦。翻过来。这就是它的鱼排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放一边了，我们来处理这半段，先把上面的这些水分都擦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先给它拔刺，要顺着它的这个纹路，这个方向的纹路拔，这样子不会破坏鱼的那个形状。这就是它的鱼刺，已经全部拔出来了。现在我们把它分解掉。尾巴，因为它的筋比较多，我们通常都是用来做烤串之类的。好，先放这一边。现在我们把它翻过来，先给它把内排取掉。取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可以直接把它割断，因为它这里是凹进去的。好，这边现在我们把它翻回来，然后我们现在把这剩余的肚排把它取掉，因为它这里是凹进去的，所以说我们要手指轻轻的按在这上面啊，它这样子凹进去的就会弹起来了哦，弹起来方便我们下刀哦。割到这个脂肪跟它的肉的这条分界线为止，我们刀直接就这样子划过去，然后顺着它这条线把它取下来就可以了。现在已经是干干净净了，然后我们来一刀，把桌面刮一下。现在我们把它的鱼皮取出来哦。它这条是它的筋啊，然后我们要把它取出来。这条我们也是用来做烤串的，因为如果直接生吃的话，它会影响口感啊。放这一边。好，取皮啊，老铁们，再跟大家说一下啊，黑色的是它的脂肪，橙色的是它的肉。因为我们没有鱼腩，所以说我们去取它这块料的话，我们就尽量的就是说直接以它为分界线，直接下去取它的肉。已经取出来了哦，好，先放这一边哦，啊，这一边哦，这是它的那个中间的龙心骨的软骨，我们要把它处理了。好，放这边，这是它的鱼皮哦。
Party on, party people, let me hear some noise. DC's in the house, jump, jump, rejoice. Feel the party over here, a party over there. Wave your hands in the air, shake the dairy, yeah. These three words when you're getting busy. Whoa, there it is, hit me. 这就是刚刚处理出来的半条三文鱼，作品每天更新，喜欢的老铁双击关注，感谢观看。